满满当当，居然挤着十多名成年男子，有的坐着，有的蹲着，有的站着，有的光着膀子，还有的在玩手机自拍，真是形态各异。你们去哪里了？这么多人，车大哥，他们就是坐着。看到记者在拍摄，车上的乘客都咧着嘴笑了起来。记者数了一下，车厢里有15人，驾驶室有3人，乖乖，总共18人，犹如少林寺的18罗汉呢，真是比开豪车都拉风，回头率那个高啊。这种严重超载的行为，估计让人感受到的不是惊险刺激，而是危险。看到记者在拍摄，驾驶员赶紧把车头一掉，从小路上跑掉了，而记者也立即向交警部门反映了这一情况。